来是送给母狮子的花圈。这只猴子在思考什么？画一个香蕉，原来是在想吃香蕉。这只熊怎么被冷得瑟瑟发抖？下称北极熊就不怕冷了。这只松鼠怎么开不出坚果？一颗牙还不够啃坚果，现在啃起坚果来就简单多了。真的有美人鱼吗？原来是我的同事。这只兔子怎么不会走路？给你的脚装上弹簧，动物们终于都正常了。